它整个已经挖到整个山头都被它削掉了。那这个部分基本上对社区而言，第一个，它挖了之后，它因为这个山脉下面有一条很重要的内层的一条，灌溉整个内层的所谓的这个平原的一个水源。哦，那它动下去之后，它绝对会伤到下面这一条水圳。哦，甚至于这个地区现在已经有超过一半以上都在朝向友善耕作。好不容易社区这十几年来对于社区的整个生态啦，整个的一个环境都已经让它开始再回复回来了。那今天它整个矿场又踩到这边过来之后，当然会对于在地的居民会有在生活上的一些影响。我们没有自来水，那居民就是从那边接水来喝。那如果经过那边的话，马上就那个水大概就没办法喝了。那地方又没有自来水，包括学校学生的用水也是用这边的水。山资源比如拢近近啊尔嘛，外面有穿山甲啦、三塘拢有。麝香嘛嘛会过来这边繁殖，那边繁殖，因为迄阵若寒，这边较热的时，这边比较低嘛，哦，伊会过来这边繁殖。做了4年多的生态调查，那它行车的路线大概有600种路线。那这个目前是我们跟学校预计要发展生态教育的一个产物。那它如果经过以后，那这些物种很可能就不见了。照你讲，咱遮是算咱宜兰县，咱全部引水的一个心脏的所在。啊，不过咱去引水这真重要，这个所在咱有受到保护哦。正常来讲，咱遮是水源的所在，照你讲是应该把咱遮有滴引水的山区顶管才该划做保护区。啊，因为你无划这个保护区的时阵，后头业者也当来政府申请讲来遮开矿。这个哦，咱绝对绝对反对引水。啊，咱讲一下，宜兰区用水嘛是用这条水，在地嘛用这条水。这个规模量都是很难想象，而且呢，这个只要它通过以后，未来40年你都没办法阻挡它。矿这件事情，其实除了住在苏澳的人，其实对。你说苏澳以外的南洋平原上面区域其实是有点遥远的，因为大部分时间我们根本没有感受到采矿这件事情有可能会那么直接的对我们就那么近会对我们造成影响。那除非是在苏澳这边就当然就非常的敏感，非常的直接哈。那我们这次第一次觉得说啊，采矿就离我们这么近，就在旁边。